朝廷这帮奸贼通敌叛国的事，果然是真的了。乔峰，你又为本帮立了一大功啊！啊，帮主过奖了，这也是众位兄弟齐心合力的结果。乔峰接替我，你怎么看？乔峰胆识过人，武功盖世，又深得人心。按理说，下一任帮主他是最合适的。只是我怕迟早有一天，这件事知道的人不多，要严守秘密。我最近感到身体非常不适，力不从心了。这接帮人还是要尽早定下来。谁还来？来呀！啊！听我说，没见过他饮酒，不知道他的海量。再动下去，估计全帮的弟兄们都得被他灌倒了。汪帮主和马副帮主来了。
众位兄弟可好啊？好。白长老啊，这位是我的夫人康敏。哦，马夫人。乔峰，乔兄弟。啊，久闻江湖传言，北乔峰，南慕容，我仰慕已久，只是无缘相见。今日有幸得见，真的是男儿中的男儿，好汉中的好汉。大嫂过奖了。乔兄，我不服，咱们再喝。好，哎，不用碗，咱们用坛子怎么样？啊？好，好酒量！来。王建通年事已高，看来这帮主的位子也做不了几年了。可是这继任帮主却迟迟没能够定下来。我和本帮的几位长老商议过了，想从本帮8代、9代弟子当中挑选。还挑选什么？乔大哥这是最好的人选，他当上帮主，大伙儿心服。好，兄弟们都推举乔峰，我也有同感。但是，本帮还有一件大事要办，这件大事就作为对继任帮主最后的考验。乔峰，西夏一品堂已将天下4大恶人网罗掌下，现在正在急攻我云南分舵，你火速去支援。与一品堂的这场较量，就是你要经受的最后考验了。事情办得怎么样啊？遵照将军吩咐，本堂第一批高手已前往丐帮云南分舵，天下4大恶人已收下将军重礼，同意助阵。好，天下4大恶人败回，丐帮云南分舵。快，飞鸽传书，通知总舵。是。西夏一品堂，恶贼！我警告你，总舵已派乔峰赶来云南，你尽管将我们杀光，等乔峰一到，自然会将你碎尸万段，会给我们报仇的。老夫此行正是为了会会你们说的那个乔峰，他不来则已，只要赶来，就将他碎尸万段。是吗？
成了。让我可不会，接任之后我一定会杀了你。好啊，随时候叫。弟兄们，我今天把大家召集到这儿来，就是为了我帮新任帮主之事。我决定把帮主之位传给能使丐帮继续发扬光大之人。这个人履历奇功，人品端正，武功高强，是不可多得的人才。其实我看他也是众望所归呀。他就是乔峰。多谢众位兄弟，乔峰实在不敢当。乔峰这么多年为我丐帮赴汤蹈火，出生入死，他行侠仗义，光明磊落。我和几位长老已经考验他多年了。今天我就把这丐帮帮主之位传授给他。多谢帮主。好，来，一起来啊！来，好，来，干！好，乔兄弟，今天是你大喜的日子，来，小女子我敬你一杯。多谢大嫂。我去敬你各位兄弟。哎，大嫂，小心呐！哦，乔兄弟真是海量，我再敬你一杯。多谢。哎，来了！来，大家一起来！来，兄弟们，来，喝！好，来，夫人，干了啊！好，干！哎，夫人，你去哪儿？我头疼，我先回家了。这桌子下餐酒，快！你还知道回来呀？你回来干嘛？你就喝吧，我看你能喝出个帮主不能？你今天晚上是怎么了？你不是头疼吗？我头疼没错，我是被你气的。你看你那个窝囊相，你就知道喝酒，可是你连喝酒你都喝不过人家，所以你只能做个副帮主。你说什么呀，夫人？你比乔峰先进丐帮，怎么乔峰倒越过了你，先当上了帮主啊？我问你呢。乔峰，乔兄弟为丐帮屡建奇功，他人品端正，武功盖世，作为帮主，众望所归，我也为他高兴啊。你还为他高兴？你真是个猪啊！我看你这一辈子都别再想当上帮主了。哼！帮主，出什么事儿了？禀告帮主，马副帮主被人暗害了。什么？谁干的？凶手目前下落不明。
众位兄弟，你们四处打探消息，一定要抓住那个凶手。是，我们一定要让帮主报仇雪恨。好，去吧。节哀顺变吧。赵帮主，你一定要为大元讨回公道啊！大嫂，请你放心，于公于私，我乔峰一定会给大元兄弟报仇的。白长老，白长老，帮主有急事同长老商议，请长老速去。帮主现在在哪儿？就在湖边船上，请带路。是。向兄，怎么你也到了？帮主着急说有要事商量。不知是什么要紧事，把你我都招来，该不是和西夏人的约会有什么变化吧？上去就知道了。行。二位长老，帮主已经等候多时了，快请上船吧。你先走。抓住他！抓活的！是。别动！别动！白石镜，你坐下。哎呀，二位长老得罪了。今天是丐帮吐故纳新的好日子，为了避免二位做出不明智的事来，只好先委屈二位一下。待会儿权某亲自向二位赔罪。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如果二位企图逃跑，这里的几条船都装满了硫磺和柴草。我的属下就看在外边，稍有不对，他们就会马上点火。到那个时候，二位就不要怪我权冠清不讲义气了。少赔了。小人，放开我！我家慕容公子上洛阳去会你家帮主，你们丐帮的人却到无锡来了，这不是故意让我家公子不空吗？这笔账怎么算？慕容公子跟乔帮主事先定了约会吗？定不定都一样，岂有此理！真是岂有此理！
王姑娘，你也来了？是啊，我也来了。众位兄弟好，参见帮主。这位就是丐帮的乔帮主吧？兄弟包不同，想必你知道我的名头。原来是包三爷呀！久闻大名，幸会幸会啊！非也非也，我哪有什么大名啊？江湖上的臭名倒是有的。人人都知道我包不同一生爱惹是生非，出口伤人。不过乔帮主，你怎么随随便便就到江南来了？这可就是你的不对了。早知道江南包不同爱放狗屁，果然名不虚传呐！早听说臭屁不响，响屁不臭，刚才的狗屁却是又响又臭，是丐帮四老放的吧？知道丐帮四老来了，你还敢胡说八道？怎么，想打架吗？包三先生一生最爱的就是打架。你最爱的是斗嘴，爱打架的是我。风四哥，你也来了？我跟你好好较量较量。四弟，四弟，你觉得如何？没什么。四弟，四弟。想车轮战吗？让我来会会姑苏英豪。四哥，陈长老，你还是先给风四爷解了毒吧。这人先向我们挑衅，而且武功不弱，救活了，后患不小。话虽不错，可是咱们还没有见到正主就伤他属下，总有些说不过去。咱们还是先礼后兵吧。马副帮主明明死在那杏慕容的手下，杀人就该成立。你先给他解毒，以后的事慢慢再说。是。我家帮主仁义为先，这是解药。多谢陈长老，多谢乔帮主。请问长老，这解药该如何用法？吸尽伤口中的毒液之后，把解药敷上。毒液如果没有吸尽，解药敷上去有害无益。多谢。慢！怎么了？女子吸不得。女子怎么了？这蝎毒是阴寒之毒，女子姓阴，阴上加阴，毒性更增。三哥，你快别打了，快来救救四哥！我来替风四爷吸毒。大哥，让我来吧。服药吧，快！四哥，多谢段公子。来，多谢公子救命之恩。小事情，不客气，不客气。哎，我的性命在公子是小事，在我可是大事啊！还你解药。乔帮主仁义过人，不愧为武林中第一大帮的首领，风伯鄂十分佩服。
过奖了。哎，今天我输了，风波恶甘拜下风。等哪天碰见了，咱们再打。今天不和你打了。自当奉陪。姓宋的，我来领教领教阁下的高招。四哥，不要打了，你的体力还没有恢复。有架不打呀，妄自为人。解打狗阵。布阵。豹三哥、风四哥，快住手！丐帮的打果阵，你们俩是破不了的。我再打一会儿，等真的不成了再住手好了。是龙爪手抢出三式，豹三哥他左肘要创你胸口，右掌要斩你腰肋，左手便抓你的气户穴。这招叫沛然有雨。好一个沛然有雨！哎呀，王妹妹，你说的不早不迟有什么用啊？你早说片刻，也好让我有个准备啊。他出手太快，我又得想，来不及说呀。咱们今天打输了，丢了咱们燕子屋的脸。二位，请自便吧。乔帮主啊，我武功是不如你啊，不过我刚才输的不太服气呀。我想再领教领教。好，风爷请赐教。你这是擒龙功吧？世上真的有这种神奇的武功？在下初学乍练，让风爷取笑了。乔帮主客气了，风伯恶这一辈子都别想打过你了。再会了，走。三哥，听说公子爷去了少林寺，那边人多，说不定有架打。我先去撩撩，你们慢慢再来啊！哎，告辞了。走吧，走了。技不如人呐，脸上无光，再练10年吧，又输个精光。哎，不打了。马夫帮主的大仇未报，帮主怎能随随便便就放走敌人？这次我们来到江南，
主要是为了马副帮主的大仇而来。可是这几日，我好好静心地想了想，杀害马副帮主的未必就是慕容复。帮主有什么凭据吗？我只是猜测，并没有拿到什么凭据。不知帮主是怎么猜测的，属下都想知道。马副帮主是死在自己的绝学锁喉擒拿手之下。当时我就想到了姑苏慕容，以彼之道，还施彼身。我想这世上，除了慕容复以外，再也没有人能使马副帮主死在自己的功夫之下。不错。不过这几天，我好好想了想，里面另有隐情。帮主这么说，是有意开脱吧？传功执法两位长老呢？属下今天没有见到二位长老啊。张全祥，你们的舵主怎么没来啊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？你是不是已经把他给杀了？没有，白长老他好端端的，他没死。这不关我的事儿，这不是我干的。谁干的？四位长老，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情？本帮自我之下，大家都是讲义气的好兄弟。我们在江湖能有今天的地位，不光是靠了……啊，你现在知错了，还来得及。张全祥在。你带人去请执法传功两位长老，按我的吩咐去做。可以减轻你的罪责。其他个人站在原地，没有我的命令，不准乱动。师哥。师哥，你又在玩什么古怪花样啊？我打你屁股！哟，小娟儿，小娟儿，怎么是你呀？哎呀，近来过得快活吧？还好。又是你，挺好的。嗯。这。哎，小娟儿，哎呀，小娟啊，我千盼万盼，终于盼到你的信儿。师兄，是丐帮的徐长老找我们来，说是丐帮有了麻烦。小娟，不管什么事儿，只要是你让我做的，我就是赴汤蹈火也在所不辞。这，小娟，你知道吗？这几天我做梦啊，又梦见咱俩在一起练功的情景了。你那时候的样子，我一辈子都忘不了。小娟，等会儿我呀！诸位兄弟，我现在非常高兴，因为我新交了一位朋友，他就是段誉段公子。我们俩意气相投，已经结拜为兄弟了。好兄弟，过来！
我给你介绍一下我们丐帮中的重要人物。宋长老，宋长老在我们丐帮中可是人人敬重啊。哎，他使得道士铁剪在驰骋江湖之时，兄弟，你还没有出世呢。久仰久仰，宋长老老当益壮，万生有礼了。哎，西长老是我们丐帮中的外家高手。10多年前，你哥哥常跟他请教武功。西长老与我可是半师半友，情深意重。刚才看到西长老武功果然了得，佩服佩服。惭愧，鬼头大刀吴长老。吴长老，帮主怎么样了？是啊，潘总在哪儿？就是抓魏强了，把他活吞了。对呀，在哪儿？抓住他！出来，叫出来！大家各归其位，我有话事。是。宋西、陈吴4位长老，你们派人把我们关在太湖中的小船之上，到底是什么意思？这个，咱们是多年来同生死共患难的好兄弟，自然没有什么恶意了。白执法瞧在老哥哥我的脸上，就别太介意了。把多年的兄弟关在火窟里，宋长老，这也算没什么恶意吗？这个嘛，全冠清，大家都是一家人，向来亲如兄弟，你怎么可以这么蛮来呢？今后大家还怎么见面？哼！你骗我上船说是帮主召唤，假传帮主号令，你知罪吗？弟子职位低微，怎敢欺骗白长老？都是。是你们舵主全冠清吩咐的，是不是？全冠清让你假传帮主号令骗我上船，你知不知道这号令是假的？丐帮弟子个个都是敢作敢为的硬汉，大丈夫有胆子做事，怎么没有胆子承认？对，白长老说的是，我向您传达帮主号令，明知是假的，其中的原因，属下不敢说。夫人，我们就快到了。知道了，这一路上有劳单大侠了。哪里，李清池丐帮徐长老再三嘱咐，让单某一路上好好照顾夫人。更何况这关系到丐帮的名声和武林的公义，单某自当尽心尽力啊！多谢了。这。相兄，骗你上船的又是谁？嘿，大丈夫行事，对就是对，错就是错，敢做敢当嘛！帮主，我们大伙儿都商量过了，要罢掉你的帮主之位。宋西尘3位长老和我一起，都参加了这件事儿。我们怕传公和执法长老知道了不同意，我们才想法设计把他们囚禁起来。今天你占了上风，我们听任你处置便是。我吴长风在丐帮30多年，谁都知道我不是那种贪生怕死的小人。宋西、陈吴4位长老背叛帮主，违反帮规第1条。执法弟子将4长老拔了。是。懦夫！群起一战，未必咱们就会输。可是你们，哼，谁都怕乔峰。
位弟兄，近些年来，本邦声誉日隆，大家都知道，这是乔帮主之功。乔帮主仁义待人，处事公允，大家拥护还来不及的。可是有人居然猪油蒙了心。全冠清，你知罪吗？全冠清，全舵主，我乔峰到底做了什么对不起众兄弟的事情？请你当面指正，不必害怕，不用顾忌。对不起众兄弟的事，你现在虽然还没有做，可不久就要做了。胡说八道！乔帮主为人处事光明磊落，你只凭一些道听途说的流言就造谣惑众，背叛帮主。全冠清，你自行了断吧。白长老，不必心急，让全舵主从头到尾详详细细的说个明白。连宋长老、西长老全都反对我，哼，人无完人呢。我乔峰到底做错了什么？请众兄弟指出来。帮主，我想杀你，是我不对。待会儿我把自己这颗头割下来给你便是。既然帮主有令，全冠清，你说吧。马副帮主被人所害，我相信是出于乔峰之使。什么？你一直讨厌马副帮主，但总觉得有他在一天，你帮主的位子就坐不安。胡说八道！我虽然跟马副帮主私交不深，但是绝无加害之意。皇天厚土，人神共鉴。如果我乔峰有意加害马大元，我愿受千刀万剐，身人唾骂。咱们到姑苏来找慕容复报仇，为什么你一而再、再而三的与敌人勾结？这3个人是慕容复的家人眷属，你加以庇护；那个人是慕容复的朋友，你却和他结为兄弟。非也，非也。我从来都没有见过慕容公子，这3位姑娘也不是慕容公子的眷属。非也，非也。包不同，是慕容复手下金风庄庄主一阵风风波恶，是慕容复手下玄霜庄庄主。要不是你乔峰解围，他们早就被我们杀了。这些都是大伙亲眼看到的事实，你还想抵赖吗？不错，我是庇护了这3位姑娘。那是因为我顾及到丐帮数百年来的名声，我不愿天下英雄戳着我们的脊梁骨说，丐帮合力欺负3个弱女子。我丐帮自开帮数百年来，在江湖上备受人的尊崇。我们凭的不是人多势众、武功高强，而是由于我们行侠仗义、主持公道。丐帮和4大长老的名声，你不爱惜，众家兄弟可都爱惜得很呢。帮主，全冠清这种混账，不必跟他多费口舌，按帮规处死吧。全冠清能够挑唆这么多人谋反，我想肯定还有更重要的原因。众位兄弟，我乔峰的所作所为，有哪一点做的不对的？请大家明言。嗨，乔帮主，你是个什么样的人？
我吴长风没本事分辨，你还是把我杀了吧。吴长老，乔峰到底做错了什么？这件事对咱们丐帮的影响太大了。万一要是传了出去，丐帮在江湖上就再也抬不起头来了。我们本来想一刀把你杀了，为什么？为什么？我就因为我刚才救了慕容复手下的2个人，你们就认为我跟他勾结？可是你别忘了，你们是谋反在先，我是救人在后。众家兄弟，我在来无锡的路上碰见了一位好汉。哎，你让开！你让开！你先让开！你先让开！你让开！你让开！好，咱们已经耗了1个时辰了，就是再耗2个时辰，我还是不让。你只要不嫌我担的这担粪臭啊，咱们就这么耗着。好，好，你肩上压着粪担，只要你不怕累，咱们今天就在这儿耗着。嘿嘿。你，哎！老兄，跟我比耐心，到底谁赢了？你是赢了，那你挑着这副粪担，我空站着，咱们看谁输谁赢。说的也是啊，拿来。哎呀，给。这是干什么？我就这么拖着，不换手，咱们在这儿耗着。谁要是输了，谁就把这担大粪全喝下去。过瘾，过瘾！这个人身上被泼大粪，要杀这个乡下人，举手之劳。可是他并不持计逞强。这件事是我亲眼所见，你们说，这个人算不算是一条好汉子？不错，是条好汉。可惜帮主没问他姓名，否则也好让大伙知道，江南武林之中有这么一号人物。陈长老，这位朋友刚才和你交过手，手背上还被你的毒血所伤。是风波恶。不错，陈长老，咱们丐帮自居为天下第1大帮派，你又是帮中如此重要的人物，身份、名声跟那个江南武人风波恶不可同日而语。风波恶都可以在受辱之余不伤及无辜，我们丐帮的高手能被他比下去吗？帮主教训的是，我陈孤雁知错了。风波恶是非分明，包不同潇洒自如，而这3位姑娘又是温文善良。这些人不是慕容公子的下属，就是他的亲友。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。众家兄弟，咱们自己平心静气的好好想一想，跟慕容公子相处的都是这些人，他自己能是一个大奸大恶、卑鄙无耻之徒吗？帮主说的有理，帮主说的有理，帮主说的有理。帮主，依你之见，杀害马副帮主的肯定不是慕容复了。凶手究竟是谁？现在还没有眉目。
但是如果我查出来是慕容复所为，我乔峰第一个把他抓回来，替马副帮主报仇雪恨。但是，只凭胡猜乱想，错杀了好人，而真正的凶手逍遥自在，暗笑我丐帮无能，那样的话，既对不起错杀的好人，也有损我丐帮的威名。以后众家兄弟走在江湖之上，恐怕也会抬不起头来吧。帮主，咱们所以叛你，都是误听人言。现在一想，我们实在是太糊涂了。白长老，你请法刀来，按照班规，我们自行了断便是。执法弟子，请本帮法刀。是。宋西、吴尘4位长老，误听人言，图谋叛乱，危害本帮大业，罪当一刀处死。大治分舵舵主全冠清，造谣惑众，鼓动内乱，罪当9刀处死。其余叛乱弟子各领罪责，日后详加查究，分别处罚。帮主，我吴长风对不起你。理当自我了断。只是我死后，希望你能够原谅了吴长风。执法弟子宋邦，且慢。帮主，是因为我罪孽太大，你不允许我自我了断。15年前，契丹人入侵我雁门关，宋长老得到消息以后，日夜兼程，不吃不喝，赶报军情。他累得身受内伤，口吐鲜血，最终大灭契丹狗贼。这是有功于国的大事。执法长老，宋长老功劳甚大，望你能体察，许他将功赎罪。帮主，待宋长老求情，所说本也有理，但本帮有帮规，叛帮大罪绝不可赦，纵有大功，亦不能赎。帮主，你的求情与帮规不合，咱们不能坏了规矩。执法长老的话半点也不错。他们既然身居长老之位，哪一个没有一些汗马功劳？倘若人人都追论旧功，那就什么罪行都可以犯了。帮主，请你准许我自行了断。罢了，我原起过杀害你的念头，也是罪有应得。你下手吧。帮主，帮主，帮主，求帮主让一边。白长老，帮规中应该有这么一条：本帮弟子犯规，不可轻恕。帮主倘若要愈加宽恕，须流其血，以洗他人之罪孽，是不是？帮规是有这么一条，但帮主，你自流鲜血洗他人之罪，需想想是否值得。只要不违背祖宗的遗法，那就好了。
想当年，王帮主被契丹5大高手设伏擒获，并威逼我丐帮向契丹狗贼投降。戚长老便乔装王帮主的模样，甘愿待死，使王帮主得以脱险。他是有功于国家和本帮的，本人非免他的罪不可。帮主！乔帮主，我跟你没什么交情，平时得罪你的地方太多，不敢要你流血赎命。陈长老，我乔峰是个粗鲁的汉子，我宁可去和低辈的1代、2代的弟子去喝烈酒、吃生肉，我这脾气，大家都知道。但如果你以为我想除掉你和马副帮主，那可就大错特错了。你和马副帮主老成持重，从不醉酒，那是你们的优点。我乔峰及不上你们。契丹国大举入侵，但是他们军中的大将接连暴毙，最后无功而返，大宋国免除了一场灾难。去刺杀契丹国副元帅耶律布鲁的，正是我们的陈长老。去刺杀契丹国副元帅耶律布鲁的，正是我们的陈长老。陈孤雁惭愧，深谢帮主大恩大德。吴长老，吴长老，想当年，你一个人独守鹰巢峡，力抗西夏一品堂众高手。单凭你的济公金牌，就可以免罪啊！拿出来，给大家伙瞧瞧。嗨，都是私家兄弟，有什么难为情的吗？我那块济公牌，不瞒帮主说，找不见了。怎么找不见？我那天突然酒瘾大发，因为没钱买酒喝。我就把金牌换酒喝了，爽快，好爽快！我佩服你。帮主啊，你大仁大义，吴长风这条命，今后就交给你了。谁再说什么，我也再不会相信了。帮主。全舵主，你还有什么话，请说吧。我所以烦你，是为了大宋的江山，为了丐帮100代的基业。可惜跟我说了你身世真相的人，魏氏怕死，不敢现身，你干脆一刀把我杀了便是。我的身世又怎么了？你尽管说来。我这时空口说白话，谁也不相信。你还是一刀把我杀了的好啊！男子汉大丈夫，有话就说，何必吞吞吐吐的？不错，姓乔的，痛痛快快的一刀把我杀了，
免得我活在这个世上，还要眼看着丐帮落入胡人之手，大宋的锦绣江山被你断送给夷狄。丐帮怎么会落入胡人之手？我又怎么会断送大宋的江山？你给我明明白白的说清楚！全冠清，你说你知道我身世的真相，又说此事有关丐帮的安危、江山的社稷，可是你始终不愿意把事情的真相说出来。煽动叛乱，一死难免。不过，我要把你的人头暂时留下来，等我查明了事情的真相，我再亲手杀了你。那么乔峰要决定杀什么人，亮这个人，他永远逃不出我的手掌心。滚吧！从今以后，丐帮中没有你这号人物。乔峰，你好泰然自若呀！难道你自己真的不知？我知道什么？乔峰，你可真会装啊！要不，你怎么会当上丐帮帮主？帮主，帮主！帮主，紧急军情。快来人，马上抬下去救治，一定要给我救活。是。乔峰，住手！乔峰，这消息你不能看。徐长老，什么事把你给惊动了？乔峰拜见徐长老。乔峰，这消息你不能看呐。这，把它给我。得罪了，拜长老，先不要执行帮规。兄弟们，今天我把马大元兄弟的遗孀康敏请来了，他有些事情要跟大伙儿说说。另外，还请来了几个朋友，给做个见证。如果事关重大，大伙可以等一等。当然事关重大呀！哟，泰山五雄也来了。
什么风把你们单家六爷们儿都给吹来了？乔帮主，单某不请自到，多有打扰。乔峰不知道单老前辈前来，有失远迎，还请恕罪啊。有请夫人。魏王人，马门康氏，拜见帮主。大嫂不必多礼。我丈夫不幸惨死，多谢帮主和众位叔伯料理丧事。魏王人在此多谢大家了。乔帮主，乔帮主，乔峰有礼了。乔帮主，你这身上插几把刀干什么？乔帮主，谁胆子这么大，竟敢用刀子伤你的？是我自己刺的。干嘛自己刺自己啊？难道不挨刀子，你身上就不舒服？是我练功的时候不小心刺的。多谢谭公的灵药。泰山的单氏父子，太行山的谭氏夫妇，以及赵钱孙先生，今天亲临本邦，毕邦是十分的感谢呀。马夫人，你还是从头说吧。我丈夫马大元惨遭暴死，我在收拾他的遗物时，发现了一封用火漆封密好了的书信。信皮上写着：如果我丈夫死于非命，让我把这封信交给丐帮诸位长老共同查阅。可是，当时乔帮主和诸位长老都不在洛阳。我怕耽误帮中大事，不敢自作主张，就去洛阳找徐长老，并呈上此信，请他老人家做主。以后的事情，就请徐长老告诉各位。这件事情还真让我为难呐。你们看，这就是马大元兄弟的遗书啊！这信上的字确实是他写的。当时这火漆还完好，我接到这封信的时候，怕耽误事，我就把信拆开了。当时单兄也在，由他给我作证啊。是的，是我亲眼所见，他拆开这封信的。可是这封信上的字，却不是马大元写的。实际上，这是另外一个人写给本帮汪帮主的。我和单正兄看信看到信尾署名的时候，我就感到特别的意外呀。单老兄，这可就是你的不对了。这是人家丐帮的书信，你怎么能偷着看呢？我只见到信尾的署名，没看信的内容。嘿嘿嘿，偷1000两黄金的是贼，偷1文钱的也是贼，偷看10眼是偷看，偷看1眼也是偷看，偷看别人的书信，那可就是小人呐。既然是小人，那就该杀。怎么着？你们干什么？
我师哥说的话就没错过。禀告大将军，大约有110名丐帮弟子正在下面杏子林里。属下看见有几个老叫花子身上背着9个麻袋，估计是丐帮长老。这群叫花子居然没上当，留下这么多高手。看来惠山那边段延庆那里药铺空了，把人带上来。是。老实告诉我，这片树林里边，你们丐帮到底有多少人？我只知道帮主让我们分舵的人在杏子林里等候，别的就什么都不知道了。那你们丐帮一共有几位长老？一共6位。是不是他们全都到这儿来了？我真的不知道，帮中长老的行踪只有7代以上的弟子才知道。不管你们有多少人，一会儿我让你们知道我的厉害。写这封信的到底是谁？我现在确实是不方便说呀。可是这件事情关系到我们丐帮的兴衰和气运呐，更关系到一位英雄的名声和性命，所以我徐某不敢贸然行事。后来我得知，写这封信的人和太行山的谭公谭婆交情莫逆，我就前去向他们请教。谭婆把一切跟我说得明明白白。可是这件事情，我实在是不想说呀。谭婆后来告诉我，她有一位师兄，曾亲身经历过这件事情。他就是赵钱孙兄弟。你不守妇道！赵钱孙兄弟，请你当众说一句，这封信上写的是真的还是假的？谭婆，还是你让他说吧。师哥，当年在雁门关外那场血战，你跟大伙说说吧。这雁门关外的事，我怎么能知道啊？这事儿别问我，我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。这事我不知道啊，我不知道。小娟嫁给谭公还真没嫁错。谁说的？谁说的？站出来！我说的。要不然你干嘛一见着谭公就逃跑呢？谁他娘的逃了？这个谭公除了挨打不还手之外，他哪点比我强？你说说看。阿弥陀佛，能挨打不还手，这才是天下最难练的武功啊！哎呀，天台山的智光大师到了！哎呀，30年不见，大师依然这样健朗啊！武功不如对方，挨打不还手已经是挺难的了。如果武功胜过对方，还能挨打不还手，更是难上加难呐。是这个道理啊！大师啊，您路上辛苦了。哎，大师啊，这回亲自请您来一趟，实在是不好意思啊。有徐长老和单判官的面子，老衲哪敢不来呀？更何况这件事关系重大，老衲更是非来不可啊！不知哪一位是乔帮主？
在下乔峰。当年雁门关外的大战，智光大和尚也有份儿，还是您来说吧。陈年旧事，老衲真不愿意再提起当年的罪孽。智光大师啊，现在丐帮正处在生死存亡的关键时刻，只有您老人家才能说清楚这件事啊。好吧，且由老衲从头说起。30年前，丐帮汪帮主突然把我们叫去，要我们大家商量一件重要的事情。当时武林中一个很有名的人物也在场，他告诉我们，契丹人要派一名绝顶高手秘密潜入少林，目的是要把少林寺中所有的武功图谱偷回辽国，让辽兵人人练习。当时宋辽两国交战多年，双方势均力敌，僵持不下。可一旦少林的武功流到辽国，辽军人人习武，过不了几年，天下还有谁是他们的对手？到那时，我大宋就会亡国灭种。所以，我们决定立刻启程，在雁门关外截杀此人，绝不能让他踏进中原一步。乔帮主，如果是你，当时会怎么做？智光大师，如果今天还有契丹狗贼胆敢进犯，我乔峰就亲自率领本帮兄弟，星夜赶去阻截。这么说，我们当年在雁门关狙击辽人，乔帮主认为是做对了。如果我乔峰早生30年，我会和各位同去雁门关的。当时我们跟随带头大哥赶赴雁门关，带头大哥武功卓绝，在武林中又地位尊崇，因此大伙儿推他带头，一切奉他的号令行事。我们先遇到一队辽兵，轻而易举就消灭了他们。但随后的那一场血战，我们一行15人，多数死在那个契丹高人手下，只有我等少数人侥幸生还。我们实在不忍心加害那个孩子，就将他留了下来，并踏下石壁上的字迹，清理了现场。我们本以为殉难的兄弟共有12人，可尸体却只有11具，其中1具尸骸活了过来，自行走了，至今仍然是行尸走肉。那便是我，赵千孙了。后来我们找了一个牛马贩子，请他帮我们翻译从岩石上踏下来的辽文。这就是我译的内容了。大哥，看来我们冤枉了他们，罪孽，罪孽呀！那些字写的是什么呀？为什么对不起他们？那对契丹夫妇为什么死的冤枉？不是我不肯说，而是如果石壁上的字迹属实，那我们的所作所为实在是大错特错了。我智光在武林中只是个无名小卒，做错了事不算什么，而带头大哥和汪帮主他们在武林中却是威望甚高啊。何况汪帮主已经现世，我不能说出有损他2位名声的话来。诸位，请恕我不能明言。
那后来那孩子呢？我们把那孩子交给了少室山下的一对农人夫妇，托他们抚养，并嘱咐他们永远不要告诉孩子真相。你已经猜到了，我也不用瞒你。那农人姓乔，叫乔三槐。不，你胡说八道！你们为什么编造出这些谎言来污蔑我？我是堂堂的汉人，不是辽狗。三槐公是我的亲爹，你在胡说八道！住手！乔帮主，有话好说，你与我们单家无冤无仇，请你放了我的儿子。乔帮主，智光大师在江湖上可是受敬仰的，你千万不能伤害他呀！不错，我跟你们单家无冤无仇。智光大师的为人，我也很敬仰。你们要夺走我的帮主之位，乔峰根本就不稀罕。但是你们为什么要编出这些谎言来污蔑我？我乔峰到底做错了什么？你们非要置我于死地啊！可笑啊，可笑！汉人不一定就高人一等，契丹人也不是猪狗不如。明明是契丹人，却硬要冒充是汉人，连自己的祖宗都不认了，你还配成什么男子汉大丈夫？你还敢说我是契丹人？我只知道那个契丹武士的容貌身材跟你一模一样。这一仗吓得我赵钱孙魂飞魄散，心肝俱裂。就再隔100年，我也记得。智光大师抱走那契丹婴儿，也是我亲眼所见。我赵钱孙行尸走肉，这世上我只关心小娟一人，再不关心别的什么事。哎，你做不做丐帮帮主，关我屁事啊！我也犯不着诬陷你呀，乔帮主。我赵钱孙的武功是比不过你。难道我不会自杀吗？孩子，后来怎样？后来的事，你已经知道了。你长到7岁之时，在少室山中砍柴，遇到野狼。一位名叫玄苦的少林高僧将你救了下来，杀死恶狼，给你治伤。至此以后，每天便来传你武功。其实，这位少林僧乃是受了带头大哥的重托，从小教诲你，免得你走入歧途。带头大哥和汪帮主说我们对不起你的父母，要将你培养成一个了不起的英雄。你们到底怎样对不起那个契丹人了？宋辽两国相互仇杀，不是1天2天的事了，有什么对得起对不起的？雁门关外石壁上的刻字至今仍在，将来你仔细去看吧。汪帮主开始对你十分提防，可后来看你才华横溢，慷慨豪迈，待人宽厚，渐渐的就真的喜欢上你了。再后来，你立功越多，威名越大，丐帮上下对你都心服口服啊。就是帮外之人也知道你是丐帮下一代帮主。以老衲所知，丐帮数百年来，从没有第2位帮主像你这样当得艰难。我一直以为恩师是有意在锻炼我，原来如此啊！感谢智光大师说清了当年的往事啊。乔峰，这就是当年带头大哥写给汪帮主的那封信。他在信里一再劝阻，
不能把帮主大位传给乔峰。这封信，你看看吧。让我先瞧瞧是不是原信。不错，正是带头大哥的手迹。你搞什么鬼？乔峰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，其父其母死于我等之手。一旦乔峰知其出身来历，不但丐帮将灭于其手，中原武林也将遭浩劫。当世才略武功能及乔峰者，实无第二。此事牵连过巨，望三思。乔帮主，你现在已经知道了你自己的身世，就一定会报你的杀父之仇。王帮主已死，这位带头大哥，老衲却绝不能让你知道。一切罪孽，老衲甘愿一身承担。要杀要剐，你尽管下手便是。是真是假，我现在还没弄明白。要杀你，也不急在这一时。不错，我也在内。这账也要算上我一份。什么时候你高兴了，尽管来取我的人头。这就是汪帮主的遗书，他的字你该认识吧？自谕马大元副帮主及丐帮主长老，乔峰若有亲辽叛汉之迹象，全帮即合力击杀，下毒行刺，均无不可。下手者有功无罪，望见通亲笔。你是因为知道我的身世才想反我的，对不对？不错。四大长老是听信了你的话才想杀我的，对不对？可惜他们缩手缩脚，拿不定主意。事到临头，谁也不敢动手。一会儿，所有的人到树林周围埋伏。一听到我的暗号，就向里面放飞速清风。记住了，一定要看好风向。是。将军，我听见那些叫花子在里面议论，好像那个乔峰也在里面。什么？他怎么也在这儿？这么说，他没有去赴段延庆的约会。妈的，这下糟了！将军，一个乔峰有什么了不起的？是啊，咱们也给他来个一拥而上，管教那群叫花子一个也跑不掉。咱们有背苏清风在手，10个乔峰也是白给。你们知道什么？这个乔峰，他武艺超群，那可是个厉害人物。要不是因为他，中原丐帮我早就铲平了。将军，那现在该怎么办？这样，你悄悄过去，给我好好打探一下。一打探到消息，马上回来告诉我。是。其余人员按兵不动，就地藏好。是。千万不能出声。各位叔叔伯伯，大元的为人，大家都十分清楚。他生前在江湖上并没有什么仇家，这次他惨遭杀害，这里我想应该另有隐情。我看或许是因为县府手中掌握了什么人致命的东西，一定是有人怕他泄露了机密。
对己不利，才要杀他灭口的。你在怀疑我？妾身不敢。小女子是女流之辈，抛头露面已是不该。恳请叔叔伯伯念着旧情，查明真相。乔大哥，请替先父报仇雪恨。马夫人，请起吧。马夫人，我有件事搞不懂，想向夫人请教请教。姑娘有什么话要问我？刚才听马夫人说，马副帮主的遗书在徐长老拆开之前是密封完好的，那就是说你自己也没有看过这遗书了。不错。马副帮主的遗令，既然大家都不知道，自然就不存在你所说的杀人灭口了。姑娘是谁？为什么要干预我们帮中的事？贵帮大事，我不敢干预，只是觉得夫人说的话似乎有点不大合情理。白长老，那位姑娘的话确实有道理。开始我也觉得这件事不大合情理，但是我想起了另外一件事。就在大元被害的前一天晚上，有人来我家偷东西。偷什么东西？伤着人没有？还好，人倒是没有伤着。那人用迷香把我和2名仆人熏倒，将家中里里外外彻底的搜查了一遍，偷去了10来两银子。可是第2天我就接到了先父遇难的消息，便没有心思再去理会这件事。现在想来，幸好先父把这封信藏得很隐蔽，才没有被那个人拿走，这实属幸运呐。小毛贼偷10几两银子，实属寻常啊。这位小姑娘说的一点不错，可是后来我在我家窗口墙角下捡到了一样东西，才知道这件事情并不那么简单。是什么东西啊？徐长老，请您给我做主啊！你看，朔雪飘飘，开雁门；平沙立乱，卷蓬根。功名齿迹琴声树，只展楼兰报国恩。非我族类，其心必异。王帮主，真是让你给说中了。徐长老，这柄折扇是我的。王帮主生前一直把我当成心腹，这一命之事，我却毫不知情啊。徐长老，王帮主不跟您说，是为您好。为什么？徐长老，你想，在我们丐帮中，只有马大元知道这件事情，他就惨遭毒手。如果你当年也知道了这件事情的话，只怕……好，各位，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
30年来，我连自己是什么人都不知道。虽然今天有这么多前辈前来作证，但是我还是要自己来查明真相。如果被我查出来有人故意设计陷害我，无论你走到天涯海角，我乔峰一定要给你讨个明白。在真相未查明之前，我这个丐帮帮主是不能再当了。乔峰现在就退位。乔峰吾等今日交出帮主权杖，在场的丐帮兄弟，哪位想接替乔峰的？请上来领受此杖。徐长老，传功执法2位长老。这个打狗棒，请3位共同保管。日后定了帮主，再由3位长老传授吧。看起来只有这样了。且慢，宋兄弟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说呀？我看乔帮主不像是契丹人，契丹人残暴凶狠，可乔帮主却是大仁大义。就在刚才，我们想杀了他，可是他却甘愿为我们流血赎罪。契丹人能做得到吗？他自幼受少林高僧和汪帮主的教诲，身上已经没有契丹人凶残的习气了。既然性子已经改了，做我们的帮主有什么不可以呀？我看帮里面没有一个人能够比得上乔帮主。别人想当帮主，哼，我姓宋的不服。有人阴谋陷害乔帮主，咱们不能轻信谣言。对，几10年前的旧事，单凭你们这几个胡说八道，谁知道是真是假？这帮主大位不许随便变动。愿意跟随乔帮主的，请跟我到这边来。诸位兄弟，乔帮主的确才略过人，英雄了得。可咱们都是大宋的百姓，怎么能听从一个契丹人的号令？乔峰本事越大，丐帮就越危险。放你娘的狗屁！哼，我瞧你这模样，倒有9分像是契丹人。汪帮主的遗命和智光大师刚才说的话，谁敢怀疑呀？乔峰既是契丹人，又怎么能再做丐帮帮主？遗命里也没说乔大哥是契丹人呢。至于智光大师说的话，哼，他到现在都还没有说出当年的带头大哥是谁，谁知道他说的是不是真的？汪帮主当年和在下一块儿去过雁门关。汪帮主已死，至于阁下吗？自己都说自己是一块行尸走肉。你个小兔崽子，你从哪儿钻出来的？老子宰了你！你有本事就来啊！你。是啊，契丹人可能吧？为什么这么谁没有我们的帮主啊？不会吧？都是话不能这么说啊！如果他真是契丹人，大家都不要吵了。我能证明乔峰是契丹人。乔峰，
你胸前是不是刺着一个狼头？你敢不敢亮出来让大家看看？这有何不敢？刺个狼头有什么新鲜？江湖上的人，谁的身上没有刺青啊？招啊！老子就有左青龙右白虎，难道老子就变成他妈契丹人了？江湖豪杰身上刺青的确实不少，可你们见过刺狼头的吗？据我所知，普天下只有一族人在族内男丁身上刺这种狼头，那就是辽国太后萧氏一族。丐帮弟子都是精忠报国的好汉，有谁甘愿做异族的奴隶走狗？对，说的对，说的对，回来，回来，你给我回来！宰了你！兄弟们，兄弟们，丐帮兄弟们住手！听我一言，丐帮帮主，我是不能再当了。乔帮主，宋长老，不必多说了。在我临走的时候，我有一句话：从此以后，谁再向自家兄弟动手的，就是本帮的大罪人。如果有人杀了本帮的兄弟呢？杀人偿命。那样就好。马副帮主是被谁害死的？还有我的折扇到底是被谁偷的？我会查个水落石出。马夫人，以我乔峰的身手，别说你府上只有几个女流之辈，就是皇宫内院在千军万马之中，我乔峰能取回什么东西，也不会空手而还的，更谈不上留下什么一丝毛发。各位兄弟，乔峰就此别过。不管我是汉人也好，契丹人也好，在此一生，我乔峰不会伤害一条汉人的性命。若为此事，犹如此刀，得罪了。